好，最后要跟大家讲一件事啊。我在以往教小朋友录音工具的时候，曾经有小朋友回来跟我反映，他说：“老师，为什么我录出来的声音好像有回音？感觉怪怪的。”好，那这是其中有一个工具的设定跑掉了。一般来讲，它不会这样，预设的情况应该就是可以录音的。那可能是别的有其他工具干扰到了，没关系，我们把它改回来就可以了。这个工具在哪里呢？工具在这里。工具按下去以后有一个音量控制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一按下去，它就会开启一个控制音量以及控制录音这个工具。那它除了在这里可以开启以外，还有一个，请各位看，这里有一个喇叭，这是我们平常控制我们电脑播放的时候喇叭的音量。我们平常按一次，它就会跑出这个音量控制。那么我们可以把它快点2下，它一样也会开启这个工具啊。我刚才讲了，一个是工具的录音音效音量控制装置，另外一个是在这边点2下小喇叭。好，我们点一下它，把它开起来。在选项里面，我刚才讲了有2个主要的地方。我们按选项以后，选择内容，它一个是播放，一个是录音。我们可以从这里来改变。那都是英文，你别害怕。因为潘老师也看不懂，我们按一按看就知道了。你看，这个是录音，这个是播放。好，我们要控制播放跟录音。那么你的设定可能跑掉了，我们要看录音是不是正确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录音，然后按确定。好，一般来讲我们在做这个录音这个工作的时候，我们录音控制要选择我们要录哪一个声音。那我们要选择录的是麦克风我们要录音一定要麦克风，选择麦克风的声音。那么有可能你是跑到了别的了，像这个呢，潘老师有的时候也常用，它可以录下电脑所播放的声音。事实上潘老师刚刚选的就是这个，因为各位不知道还记得我刚才示范吗？我曾经播放了我混音的结果，有没有？那我在录制这个画面的时候，我必须要播放我混音的结果，而那个东西谁播出来？是电脑播的，而不是透过我的麦克风播的。所以我刚才选的是这个。那你不要管你在做录音这个工作的时候，你的声音来源选择应该是选择麦克风，勾它好，记得勾麦克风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录音控制。那我们再回到内容，再去看一下。现在是录音控制我们回去看看刚才的播放控制，确定。这个时候我们麦克风要选择不要播出声音来。注意，这个是内容的什么？播放谁的播放？喇叭的播放。如果我们喇叭的播放的时候，麦克风的声音也把它播放出来了我们没有勾静音，我们把它播放出来了，那么我们的录音用的那个麦克风，录我们讲话声音那个麦克风，因为我们讲了，所以那个麦克风那个工具收到了。可是如果我们没有勾静音，在播放的工具没有勾静音的话，喇叭也会再播一次，那你会听到喇叭自己的声音从喇叭传出来，那同样的麦克风也会收到，所以你就收你的那个麦克风帮你录音的那个麦克风，除了收到你嘴巴声音以外，它又收到了喇叭的声音，所以你讲出来的声音，除了嘴巴的声音被麦克风收到，喇叭的声音也被收到，这样就会造成回音，甚至回授，它会滴滴叫所以记得我刚才讲了，播放麦克风要选择静音。那么录音控制呢，我们要以谁作为音量的来源？麦克风作为音量来源复习一次选择选项里面的内容，第一个是什么？播放要选择麦克风静音，然后我们再回到选项内容中，然后录音呢，我们要选择以麦克风作为我们收音的工具。这样不知道大家记得了吗？记得这2个选项不要弄错注意，乖，拜拜。